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陕西西安，这里是在西安的火车站。今天是2024年的2月8日，腊月29号，春节前的最后2天了。看看西安火车站这边的车站，车辆也是非常的繁忙啊，一趟接着一趟。西安火车站从去年已经接入了高铁，这里不再只有普速列车了。可以看到前方这里驶来了一辆，这个是绿巨人吧？今年这种车型特别多，复兴号，看不清楚是到哪里的，还挺长的啊。这种颜色车型还挺好看的。这2天是春运的高峰期啊，火车站各大火车站都非常的繁忙，一趟车接着一趟的。沈阳北到西安的列车，这种车不知道是干什么了，好短呀！你知道这种车是干什么的吗？好短呀，只有一个火车头，是不是轨道巡查车？眼前又有一趟火车进站了。哇，到这里直接拐了个大弯，看到没？这火车也太厉害了，拐了不止1个弯呢，你能看到吗？拐了2个弯、3个弯，等于说是，太神奇了。跟那个铁道纵横交错。看看西安站这个春运繁不繁忙？一趟车接着一趟。刚才那趟车还没有完全进站呢，旁边又有一趟车已经出站了，左边那里还有一趟车正等待出站。前方又有一趟车即将进站了，哇，马上到站了，这个速度还挺快的啊。7段，从万源到西安的。后面这几节是硬卧车、软卧车，第3节车厢是餐车，再到硬座车、空调发电车。火车好长呀！